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阿春，欢迎回到这个美丽的世界啊。那么先给大家道个歉，就是说好了这个两周三更了，结果成了3周都没有一更了啊。那么为什么呢？就是因为我在上一次啊，在下界探索的时候呢，信誓旦旦的表示我一定会很快找到这个夏季要塞的啊。然后呢，我就找呀。我东找西找是吧？南找北找，啊，我就是找不到那个要塞。哎，你说这个事儿真是绝了啊！最后呢，我又特地问的，咨询了好多粉丝啊，问一下这种情况下应该怎么办啊？哎，粉丝出的这个给我出的这个建议呢，和这个招啊，也都是五花八门啊，差不多都试遍了啊。最绝的一招，是不是？让我开飞行，在这个下界里面找。我说行啊，我就绝一次。我开了这个创造模式，在地狱里边飞了18000里啊。就是有粉丝告诉我说，这个围绕着你的传送门啊，在这个以1000米这个啊1000个方格为半径，是不是画一个圆？这一个圆里面呢是肯定有要塞的啊。哎，你说绝不绝啊？我真的是，我估计2000个这个我格，我估计都找够了啊，我愣是没有找到这个要塞啊，那么我就很郁闷啊，我很郁闷。这段时间呢，啊，我也没有发视频，因为他这个打乱了我的这个视频的计划啊。我们本来计划到下界要塞去寻找猎人啊，采集一点我们所必须的材料啊，然后还有这个一些东西啊，啊，我们这个才能继续进行下去啊。他竟然打乱了我们的计划，那么我们的这个下一步应该玩什么呢？啊，不过我倒是觉得咱们是没有必要拘泥于啊，没有必要拘泥于他的这个正规的这个路线的。虽然说在我的世界里面的最终的这个 BOSS 是这个叫什么末影龙是吧？但是呢，我们是完全可以啊，完全可以啊，这个放一放，放到以后再来。在这个 Minecraft 里面，其实还有很多很多新奇的玩法啊。所以说，那么这一期咱们就先不考虑去地狱了啊，不考虑去下界了，我们先休息一下，我们啊研究一下这里面的这个附魔系统啊，在我的世界里面有啊，在 Minecraft 里面有附魔，哎，你怎么跑我家来？别炸别炸！我的天，你我不要炸不要炸不要，淡定！我的天，你真是，我的天，吓尿我了！我这个家差点给他。他如果在我的这个小屋里爆炸，那这个后果真是不堪设想，太吓人了。这大早上起来是，我本来没睡醒的是吧？活活给我吓精神了。好啊，还好他没有爆炸啊，还好他很淡定啊。好，那么，那么咱们就开始吧。那咱们这一期来搞一搞这个附魔台啊，搞一搞这个附魔台。那么附魔台所需要的这个材料呢？那是个什么东西啊？那是个什么东西啊？那是个穿衣服的僵尸。走，我们去会会他啊。附魔台这个需要一些材料啊，比如说，哎，他不见了，我看花眼了吗？难道是小黑啊？好，这里有两个苦力怕啊，苦力怕，这个东西啊，我很烦他啊，我很烦他，我只有一个剑了啊，我只有一个剑了。那我们来，哎。一箭爆头啊！好了，没有箭了，没有箭了。那么，这个附魔系统呢？啊，附魔系统我们可以玩一下。别炸！哎，你看看，你看看，你把你的这个兄弟都给炸死了啊！哎，好。那么附魔是需要经验的啊。咱们现在玩了这么久，这边的经验呢也是只有40级而已啊，可以说是非常少了啊。40级的话，给装备附魔可能也就是附那种最初级的啊。而且如果你想给身上的每一个装备都附一点的话，估计也就附一个初级的了。好像是8级好像是附一个初级的，然后13级附初啊，我也不清楚，大概是随机的吧。我们来看一下那个附魔台怎么造的，我忘了啊，这边有，我记得有的啊，我记得有的。其实有好多好玩的东西啊，
有的可以合成啊，比如说这个物品展示框啊，我们没有研究过吧？怎么玩的？这是啊，中间放一个皮革，周围放一圈木棍啊。来来来来，我们先玩玩这个啊。那皮革我们肯定是有的啊，木棍呢？木棍肯定也是有的，但是我先看一下在哪个箱子里啊。啊，我们有木棍了吗？啊，没有木棍了，竟然没有木棍，好说，我们现造啊，现造。这不有了吗？啊，皮革，这个物品展示框是大概是往里放这个什么的啊？放这个放一些东西的啊。来，皮革，好，做好了一个物品展示框，我们拿出来看一看啊，看看这是个什么玩意儿啊？把它放在墙上吧。哎，看没有？这里面可以放东西吧？哎，看没有？我把这个石头放进去了啊，还可以放什么呀？来，把我的大宝剑放进去。哎，可以啊，可以。还可以放什么呢？一般应该都可以放吧？看这个能不能放？啊，怎么歪了？哎，怎么样？哎，把我的衣服挂在墙上，这个衣服好小啊。我觉得这种东西，这个东西应该放点有意义的，是不是？哎，应该放点有意义的。来，把我们的这个，哎，这个我们亲手写的这个小说啊，啊，小小说，看没有？小小说，哎，来签一个名啊。好，已经不能往修改东西了，我们放进去，看没有？哎，裱起来挂在墙上，这可是阿春绝版的真迹啊！还有什么好玩的？啊，有粉丝跟我说特别想看我的世界，虽然说我本来心思是找不到这个夏季要塞，我寻思再等一段时间的啊。大家想看，我觉得我不知道再往后玩什么了。很多粉丝跟我说，你可以去玩一下什么暮色森林，还有那个叫什么，那叫什么嘞？啊，就是也是一个 mod 啊，mod 是读 mod 吗？还是读 model 啊？就是那个东西，有很多玩法啊。但是我作为一个不喜欢装这些东西的，我都是玩最原版。啊，都是自然版。其实大家想看，我也不知道有什么，再给大家这个玩什么了。我觉得以后可能会发一些这个解谜啊，解谜的话，我感觉，哎，找到了伏魔台啊，在这里啊，解谜感觉比较简单一些啊。好，那么可以看到是需要黑曜石加两个钻石加一本书。那这些材料的话，我们是有的。这边钻石有三个，书我记得这边也是有的啊。那么接下来缺的就是这个黑曜石了啊，黑曜石我们这边还没有现成的。但是呢，啊，有记忆力很好的粉丝呢，我想就已经想到了。没错，我们之前呢，曾经，你们以为我要去挖那个门了，对吗？哎，怎么可能呢？啊，其实我真的想把这个门挖掉，反正我找不到这个夏季要塞啊。有粉丝还告诉我，他说你把这个门啊，把这个门挖掉，然后再换一个地方呢，再建到那么一个传送门，你可能就传送到一个新的地方了。但是我试过了，你只要是在一个范围之内，你这个传送门无论现在哪里，你传送过去的位置是一样的啊，所以这就不好办了。好了，大家看可以看到地图上出现一个黑色的地方，没错，这是我们上一次啊来这个岩浆这边倒了一桶水啊，当时就是生成了很多黑曜石嘛。那么今天是终于可以派上用场了，我们过来采集一些，我们需要几个？我看一下啊，哎，反正多采几个吧，至少需要五个啊，至少需要。应该是四个，应该是需要四个啊。那我们多采集点吧。这边有一个这个钻石镐，但是虽然有钻石镐，但是采起来还是非常的慢的啊，非常枯燥啊，非常乏味。哎，我的 hell，底下是岩浆哦！不行不行不行，这样的话一挖好像底下就落下去了啊。哎，这可怎么办啊？啊，这可怎么办？那我们得先把这个岩浆给它扑灭啊，对不对？这岩浆我们得给它扑灭啊。看来这个事情呢，没有我想的那么简单啊，不是简单过来，把这黑曜石挖走就行了。底下还有一层岩浆啊，我们要做的是呢，啊，就是把这个岩浆搞掉啊，把这个岩浆搞掉。好，我们现在有两种方案，第一种呢是找一盆水，把底下的岩浆呢也给它这个改变一下它的形态。啊，桶就在箱子里啊。还有一种就是拿这个泥巴给它全填满啊，拿泥巴全给它填满，然后呢，
填满以后再给它刨开，这样呢岩浆就没有了啊，岩浆没有了。虽然这个听起来很不科学，但是它确实是这样的啊。看我们这个可怜的鸡仔啊，一个人独守空房啊。哎，我们这个鸡圈呢就养一头鸡啊，一只鸡啊，就养了一只鸡。感觉我家这附近好像很少发现鸡这种生物啊，不是，那是鸭还是鸡啊？哎，我也不知道。嗯，好，那么我们现在把这个好像填不上，好，把这个岩浆给填上，填上以后再挖开啊。这虽然听起来很无理取闹，但是你这样以后它这个水位会下降啊，岩浆位会下降啊啊，这样的话你再挖开底下就没有了。哎，看到没有，没有了啊，没有了。哎，好像还有啊，没事，那我们接着填啊，我们接着填，反正总会给他什么的嘛，啊，总会挖到底的。这个狗仔，你别跟我这狗狗在跟在这里掉下去怎么办？哎，你不要给我捣乱了啊！好，那么这里先跟大家说一下，这一期视频过后呢，如果我暂时找不到这个，暂时找不到这个接下来再怎么玩，那我这视频可能要停更一段时间，就是这个 MC 的系列可能要停更一段时间。如果要停更一段时间的话呢，我会发一些 MC 的解谜啊，会发一些 MC 的解谜。到时候的标题呢，我会起成，到时候开创一个新的系列吧，就叫阿春解谜啊，就叫阿春解谜。那么感兴趣的可以留意一下啊，可以留意一下。主要还是因为，他这个，其实这个 Minecraft 里面没有必要非得，哎呦哎呦喂，它怎么要溢出来的节奏啊？啊，没有什么应该玩什么，就是没有确切的目标。虽然说最终的目的就是要打这个梦影龙嘛，但是这个生存你没有必要非要冲着这个结局去啊，你可以完全是玩自己想玩的啊。这也就是为什么这个 Minecraft 这个游戏啊非常风靡全球啊，因为它很自由啊，你可以随心所欲的玩啊，想玩什么玩什么啊，你哪怕是不去冒险，你哪怕是就是简单的这个建造啊，你就在家里是吧，盖房子养农场，然后呢，然后啊也是可以的。哎，这个怎么搞的啊？我想想啊，这个时候挖掉上面的这个应该漏不下去了。等一下，我看一下。啊，好的，这个录不下去了，先把这个挖下来。哎哎，哇，下雨了！哇，下雨了，下雨了！哎，下雨的话，我们如果直接把这个刨开，岩浆会不会熄灭？这个雨太小了，还不足以把岩浆给熄灭啊。嗯，这个雨太小了。哇，竟然下雨了，你看没有？好心酸啊！哎呀，我的狗狗淋到雨了啊！不行不行不行！不行，怎么让我的狗狗淋雨呢？来，哎，怎么样？嘿，哎，简易的帐篷啊，简易的帐篷。肚子饿了，吃点东西。哦，天也是要黑了呀，啊，天也是要黑了。那我明天再干吧，明天再干，因为一会儿可能会刷出怪物来了。虽然说我一点不怕他们，是吧？虽然我一点不怕他们，但是他毕竟会打扰我们这个工作，是不是？哎，算了，怕什么，是吧？有装备，他要来找麻烦，我们就干掉他们。好，接着来干活啊，接着干活。啊，这个一下雨呢，就让人情不自禁的忧伤了起来。哎，天气啊，确实是会影响人的心情的啊。这个一下雨呢，你这个心情呢就变得……哇，哇 ，stop， 不要再躺了啊，不要再流了。所以说呢，我听到僵尸的声音，我听到僵尸的声音。来，在哪里？出来跟我大战一场！啊，没有出来啊，没有出来。主要是什么呢？啊，这个一下雨的，这个僵尸他们都觉得这个雨天出来捕食呢，哎，不合适，是不是？啊，还不如在家躺着看电视呢。哎，所以说小僵尸们呢也偷了个懒，是吧？也不出来了。啊，这靠，
底下还有岩浆，八百。我让你再给我岩浆，不行，这样的话好像永远堵不干净啊。你把源头堵上，好，好，这样的话呢，哎，这个就不会落下去了啊。我们采了几个了？两个了吧？啊，我们采四个就可以了啊，采四个就可以了。用多少采多少吧，不够麻烦。那么刚刚说到哪里了？啊，说到这一期结束以后，我们可能这个生存先停更一下啊。我又想起了这个，我在第一季的时候啊，就是刚刚开始玩，刚刚开始研究这个电脑版的 MC 的时候，是吧？非常的菜啊，虽然说现在也是很菜，但是。啊，那个时候比现在更菜啊，更菜，对，没有更菜，只有最菜。然后我就很多问题呢都解决不了啊，然后很多粉丝呢，我就是一边通过看大家的这个小白不找我麻烦，我也不去找他麻烦的啊。哎，狗狗被关在外面了，好像没事没事，它会瞬移啊，它会瞬移。就是一边看着这个大家的评论呢啊，一边学习，看没有，瞬移进来了。啊，周围有怪我不能休息啊，那就不休息啊，那就不休息了。嗯，想一想，时间过得还真是快啊，很快就咱们第一季呢，啊，结束的非常的匆忙啊，而且还是因为我不小心把我的这个存档给删了，然后呢，啊，结束了。第二季开始，一开始也是挺顺的，当然很多东西我可能确实是。不知道，没有深入的去研究啊，因为最开始我来玩这个系列的时候呢，啊，获得成就附魔师啊，开始玩这个的时候，我其实是先接触的 MCPE，就是手机上的 MC 啊。那我在手机上主要还是玩这个解谜啊，那么在电脑上有很多东西呢，我都搞不明白，是跟大家一路学习啊，再到今天，虽然说很多。怎么说呢？我感觉确实很菜。我觉得作为一个拍视频的来讲，啊，技术这么菜，其实应该先研究啊，研究明白了再过来拍啊。但是呢，大家就是想看啊，就是想看啊。比如说我这个一个星期没更了啊，我也有粉丝表示啊，哎呀，你赶紧更吧，你玩什么都行啊，我就是要看你就是要看视频是吧？那我们就是边学习啊边进步。那么希望大家呢也是。啊，多多体谅一下我，然后我也要这个再多学习一下这个。好了，那我们这附魔台周围需要书架，这边到时候有很多现成的，我们做一下吧。啊，这边有书，二十本书，说多也不多啊，说少也不少。先用一下，看一下这些够不够用的，应该是不够用的啊，应该是不够用的。或者说肯定不够用了啊，肯定不够用。做了五个啊，做了五个，嗯，这个远远不够啊，啊，远远不够啊，远远不够的话，我们可能要拆掉卧室的这几个书架。不过我觉得拆这个有点蠢啊，那我们不妨，我也谁让进来的？你敲门了吗？八个，咬死他！哎，咬死他！哎，这个门口的狗狗，你们干什么吃的呀？你们，哎，帮着看着门点，这怎么让他们进来了呢？这是个。这怎么让他们进来的？好了，不管他们，把门关上啊，把门关上。来，让我们度过一个静谧的夜晚。我们说到什么了？我们说到如何做书啊，我又忘了，我又需要查看一下，大家就能看出来我确实是很菜的，我记不住合成表，三个指甲一个皮革啊。皮革咱们是有的，这里有9个皮革啊，9个皮革。纸的话呢？纸的话，这边只有2个，但是我们可以合啊，这不有甘蔗吗？这不是啊，这不是有甘蔗吗？但是问题来了啊，纸怎么合？我又忘了啊，三个甘蔗，好的，甘蔗这边有的是啊，有的是，合一下，好，背包满了，怎么满的这是？好了，现在有很多纸了，那不。对，有很多纸了啊，甘蔗还可以做糖，还可以做蛋糕什么的，就比较麻烦了啊。
然后，三个指甲，一个皮革。这个顺序应该是无所谓的吧？你看是无所谓的啊，这个顺序无所谓的。好，这个时候发现纸太多，皮革又不够了。但是皮革我们就这么就这些啊，就这些。所以说就先造这些吧。又有11本书了啊，10本书还能造几个书架吧？来，来，不够了啊，不够了。那么现在有几个书架了？有9个书架了。我想一想，9个书架还是不大够。那我们来吧，只能忍痛割爱，把我们的这个什么拆了啊，把我们的这个卧室里的书架拆掉了。哎呀，反正放哪里都一样，是吧？放哪都一样。那我们的附魔台可以选择建在这个楼上，建在楼上。我们2楼一直是闲置的。哇，这个狗卡在这个窗户上了。好了，我们现在有很多的书了啊，我们有很多的书了。哎呀，怎么木板又不够了？哎，总是。这边还有吧？有。它这个木板啊，是无所谓的，木板是无所谓的，什么样的木板都可以的。不够用啊，啊，还是不够用啊。又不够了啊，又不够了。不过现在有11个书架，差不多了，来吧。雨停了没有啊？啊，天都晴了，雨还没停啊。那我们的附魔台就建在这个2楼吧。啊，我想一想这个。反正附魔台肯定要先放在中间，对吧？肯定要先放在中间。我们找这个正中间的位置来数一下这个对称的，从这数啊，一，这是一个格，2个，3个，4个，4个，做个标记。再数一下，别数错了，1、2、3，第四个是吧？1、2、3、4，看来这个就不是一个偶数型对称了啊，不是一个奇数型对称了。那样正中间有2个，那么我们就随便放了啊，随便放了，偏右一点吧，反正这边这个楼梯在那边。噔噔噔噔，好的，然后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可以附魔了。但是如果你想让它附魔附得更厉害啊，效果更强，我们需要在周围放一点书。哎，这些狗狗，哎呀，行啊，周围这个围一圈这个叫什么啊？书架啊，书架。理论上来讲是围得越多越好，但是由于我们的这个数量有限啊，起开啊，只能挪这么一圈了啊，只能挪这么一圈了。产生效果了吗？啊，大家看到从书架里面呢，源源不断的传出这种乱七八糟的符号啊，到了这个书里来。这个书架越多，应该是效果越好的啊，可惜我们没有那么多，所以讲就只能先这样了啊。好了，那么万众瞩目的时刻到了，我们现在要进行附魔了啊！让我们的装备呢变得更强啊，更强，加上一些特殊的属性。好，首先我觉得要给我的装备啊，先给我的武器附上魔啊，我这个武器很关键。这个消耗耐久了，我们找一个新的啊，拿一个新的来附。我不是喜新厌旧的人，但是拿新的会好一些。哇，这小白就在我家门口啊，太不像话了啊！我们一会儿就收拾他，来吧。现在只有40级，所以这个附魔附出来的效果呢可能比较低。可以看到，这个附第一个是需要四级，附第二个需要8级，附第三个需要22级啊。那么咱们一共就40级，如果你附最高的话，你这都不够附的，所以说咱们附一个初级的就好了啊。就是我们每一个装备呢都附上一点初级的魔，我觉得效果肯定要比啊把一个装备附上顶级的魔要强，对不对？因为3个诸葛亮还顶个臭皮匠呢，是不是？哎，
所以说咱们附一个初级的模。好，看一下这是什么，锋利啊，一级的锋利，哇，这个也太 low 了吧啊！这个模，这附的这个算是最低级的模了啊，最低级的模了啊，也好，攻击伤害加7.2啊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给自己的身上的装备服，来先把衣服扒下来，还是出于我们的这个什么的考虑啊？出于到我们的这个耐久度的考虑，咱们重新打造一套衣服啊，咱们重新打造一套衣服过来进行附魔，这样会比较什么一些？这样啊，用的时间会比较长一些。好，那这先把身上这一身衣服扒下来，他们就正式退役了啊，正式退役了。哎，我这个皮肤还是个妹子嘛？嘿，我刚刚发现啊，我这个皮肤还是个妹子啊，什么时候变成妹子了？我记得以前不是妹子的啊。回，好，然后把这身衣服啊，光荣的下岗啊，感谢这身衣服陪伴了我20多期。是20多期了吧？我怎么放不下？来，重新打造一套啊！重新打造一套。首先是帽子啊，不是头盔啊，头盔。然后是胸甲，我又忘了胸甲怎么造了。先造鞋，先把会造了。裤子怎么造？好，胸甲我忘了啊，看一下。哦，好说好说。好的，那么我们一套这个新的衣服呢已经是造出来了，接下来了我们去给它进行附魔啊。装备的附魔呢好像有什么耐久，还有什么荆棘、反正我不清楚，我来看一看吧。先给头盔来一个啊，来个初级的魔吧，咱们等级太低了啊。什么保护啊，保护，这样的话我们这个受到伤害应该会减少吧。鞋子啊来个初级的魔啊，也是一级的保护，好 low 啊。护腿啊，耐久还可以。我们现在多少级啊？还有27。那我觉得这个胸甲我们可以给它护一个等级比较高的了啊，这边有5级，这边有9级，我们来附一个9级的啊。哦，弹射物保护，弹射物保护，那这是什么意思呢？弹射物我觉得应该是指的这个小小白朝我们试的这个弓箭吧。我来穿上衣服，来下去试一试啊，试一试。好，附了魔以后的衣服呢是闪闪发光的啊，感觉很装逼啊，很装逼，闪闪发光。咱们把都顺便都附完了吧。这边一个钻石镐，这个是一定要附的啊，这个一定要附的。这个是一个很实用的工具，我觉得我们有必要给它附高级一点的魔啊。我们只有18级了，咱们只能给它附13的魔，来附一个13的吧。效率二，那么效率应该就是指的采集这个东西速度变快啊。2级的，好，我们现在大家看到我只剩5级了啊，非常可怜啊，只剩5级了。那么我们还有什么可以附一下呀？我们这个弓也是可以附一下的，哎，我们这个弓也是可以附一下的。这个弓有一个神奇的魔，就是啊，等级不够了，就是说如果你附有一个叫无限还是叫什么的。啊，无限放箭，那个差不多那个意思的。如果那个附上，你的箭是无限用的，啊，几率比较低。那么我先去出去练一下级。来，小白呢？出来！哎，正好试一下我这个弹射物保护。啊，小白去我的秘密花园了吗？咱们可以先刷刷怪。哎，你这是谁让你进来的？八嘎，受死吧！对呀，好。哎，你这还躲了一个，不，你挺能躲的，你还在树荫底下乘凉是吧？好的啊。好，很快又升级了啊，很快又升级了。那咱们再去打一个怪物，升到6级，过来给这个弓附一个魔。附了魔，哇，小蜘蛛，哇，可以看到这个威力真的是上升了，大家明显能感觉到砍人很疼啊，很疼。哎，里面还有点经验能捡起来。好，我们6级了，走，去给我们的这个弓呢附一个魔。啊，我记得我的上第一季的时候给我的弓就。附了一个无限的魔啊，就无限射啊，非常强啊！怎么成4了？这个是随机的吗？哦，这是随机的。我们看一下啊。好，看一下耐久一啊，这个没什么用啊，这个没什么用。好吧，那我们也是没等级了。那么以后呢啊，以后呢我们练啊这个刷刷怪练练级以后呢，可以再来这边进行附魔啊。好，那么我们本期视频呢就给大家。
先带到这里了啊，主要就是给大家来讲一下这个附魔系统啊，附魔系统。我们下一期呢可以啊，愁死了，下一期干什么呀？啊，下一期干什么呀？那我利用课余时间再去下界去继续寻找一下要塞啊，要不就下一期再去研究一下这个酿造系统啊。其实这里有很多好玩的东西，我还没有体验过啊。我们的这个系列呢，就啊、就随意了啊。既然是生存啊，我们就啊，就跟过家家一样了啊，随意来吧。如果下界有实在找不到要塞的话呢，我再想办法。比如说，我看把这个传送门拆掉，然后我再去一个很遥啊，再随便找一个更遥远的地方呢，再重新建一个传送门呢，去开辟一个新的天地啊。那么这些都是后话了。好，那么感谢大家观看本期视频。那么下一期这个生存的时间呢，就不固定了啊，提前再跟大家说清楚，也不要催更了。如果生存这边没有要更的内容的话呢，我会酌情发一些解谜啊，发一些 MC 解谜。那么新系列的名称大概就叫阿春解谜吧，阿春 MC 解谜。好，就这样了。好，那么本期视频就给大家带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的观看。来吧，伴随着我们这一身金光闪闪的套装啊。对了，我还有一个东西没有研究过，就是怎么换第三人称啊。我觉得是可以换第三人称的，对不对？哎，怎么换个第三人称，然后这都是什么？哎 ，F5 啊，来，给我们今天换一个方式啊，跟大家说再见啊。哎，再，我这是什么 ？F5， 好啊，可以切换三种数据啊，一种是看，哎，它背上这是什么东西啊？我的天，发现一个彩蛋啊！它背上这是个啥？这是哪个动画片里的吗？哪个动漫里的吗？我不知道啊。好，好了，那么今天的视频就给大家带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观看，拜拜。哎，挥挥手，嗯。